今天分享软炸里脊的做法。碗中打入4个鸡蛋清，用几根筷子慢慢的顺着一个方向搅拌至起泡沫，然后放入1勺淀粉、半勺面粉，一起搅拌均匀备用。里脊肉切成大块，再切成筷子大小的条，加入食盐、胡椒粉、料酒，抓拌均匀备用。然后裹上面糊，3成油温下锅炸，炸至定型捞出，油温升高至5成，再复炸1次即可。一道外酥里嫩的软炸里脊就这样做好了，喜欢就保存起来吧，拜拜。